最近一直下雨，我就觉得很不开心。走在路上，旁边车子用那种超高速样子，咻，溅起一堆水，弄我一身都是，我又更不开心了。就我国中的时候，我有印象，就差不多3、4次以上。有一次我印象特别深刻，嘣被弄了一身水之后，我就去补习班嘛。补习班的老师看到小朋友这样子全身湿的时候，他们就会很慌张。嘿，博宇，外面雨下这么大，你有撑雨伞吗？你怎么这么湿啊？你是去六福水乐园哦？好。老师有这样子讲，我那时候就是很不开心，不想要任何人来关心我，我整个鞋子就已经湿的，踩下去会那种声音，我整个就不开心，我脸就很臭。当然，老师心里可能想说，哇，这小鬼好难搞，可是他们不行，因为这是他们的工作，所以他还是要硬着头皮要来问博宇要不要把鞋子换下来。老师就问博宇说，博宇，你这个鞋子看起来好像湿掉了，你要不要把鞋子脱？但是博宇不要，因为博宇是个国中生，他绝对不要让同学看到他的脚。于是怎么样？博宇就撒谎说什么？老师。我这个鞋子本来就是长这样子。博宇莎这个是什么挖哥谎，超级烂的。老师一眼就点破，只是老师不想要管这个小朋友因为他真的太怪，所以老师就打哈哈就豁过去说你想要的时候再来跟老师讲。博宇乐着的，终于没有人要强迫我脱鞋子了。殊不知这时候的博宇要怕的不是老师，要怕的是香港脚。